看你平常唱什么歌。我平常唱什么歌？太委屈有吗？你说唱歌打几折？那要看你唱的怎么样。要看我唱的怎么样哦。人说恋爱就像放风筝，让你在这里唱歌太委屈你了。啊，真的、哦，你应该上电视台去唱。你觉得我唱的好吗？好，好，好，好啊！你把口罩拿下来，我看是哪个歌手。哦，你觉得是不是花片歌手？我是不是花片歌手？你会认得我吗？哦，原唱，原唱啊！一个男人，七个傻，八个呆，九个弯，还有一个人人爱，姐妹们跳出来，就算甜言蜜语把他骗过来，好好爱只会让他离开。呜，掌声鼓励！看你平常唱什么歌？我平常唱什么歌？太委屈有吗？你说唱歌打几折？那要看你唱的怎么样。要看我唱的怎么样哦？你是国际网红哦？对。我在计程车上，司机说唱歌可以打折。当他闹多爱的时候，你忘了所有的誓言。太阳是爱情胜利的旗帜，你要我选择继续爱你的方式。你曾经说要保护我，只给我温柔。没挫折，只是现在你总是对我回避，不再为我有心事而着急。人说恋爱就像放风筝，如果太计较就有悔恨，只是你们都忘了告诉我，放纵的爱也会让天空挂满伤痕。把别人拥在怀里，不能再这样下去，穿过爱的暴风雨，宁愿清醒忍痛地放弃你，也不在爱的梦中委屈自己。让你在这里唱歌太委屈你了。啊，真的、哦、你应该上电视台去唱。你觉得我唱得好吗？好，好，好，好啊。要付钱啊！你我唱歌要付钱哈、哦。你把口罩拿下来，我看是哪个歌手。哦，你觉得你是不是花片歌手？我是不是花片歌手？你会认得我吗？哦，原唱，原唱啊！你现在才发现哦。哦，我给你钱，给你钱，这样就不用钱了。真的哦，这么好哦。哦，我听出来了，就是你啦。对啊，我刚吓一大跳呢，我想说，怎么一上来司机就跟我开玩笑说，你如果唱歌唱得好，我就不用钱，什么给奖金。我心想说，我是领酒嘴啊，怎么会嘟到这款的问奖呢？怎样，我唱得好不好？太下课了。太下课了吗？那你要来看我演唱会？我还要再听一首。你要再听一首？啊，你要姐姐妹妹站起来。好啊，姐姐妹妹啊，好。我今天赚到了。你赚到了。在我车上唱歌。是不是？哎、欸，你有认得我？我有吓一大跳了。哎呦，你这么漂亮，怎么可以不认得了？哎、欸，你喜欢听什么老歌？我可以唱给你听呢、欸。我们先唱这一首。好了好，那你要跟我一起唱。可以啊，原唱来喽。那就等着沦陷吧。如果爱情真伟大，我有什么好挣扎？难道我比别人差？是谁要折磨待在家？对着电视爆米花。想起你说的情话，哭得眼泪哗啦啦。是个男人，七个傻，八个呆，九个坏，还有一个人人爱，甜蜜们叫出来，不算甜言蜜语吧，他骗过来，爱不再让他离开。你要唱啊！哦，是个男人，七个傻，八个呆，九个坏。
还有一个人人爱，姐妹们跳出来，就算甜言蜜语把他骗过来，好好爱不会让他离开。掌声鼓励。我经常听你的歌，经常听我歌。对啊，我送你演唱会的票。好，找个人来恋爱吧，好，你才能把你忘了呀，像枯萎的玫瑰花，心里的雨拼命下，从今以后别害怕，外面太阳那么大，如果相爱要代价，那就勇敢接受它。十个男人七个傻，八个呆，九个坏，还有一个人热爱，姐妹们跳出来，就算甜言蜜语吧骗过来，好好爱不再让他离开。十个男人七个傻，八个呆，九个坏，还有一个人人爱，姐妹们跳出来，就算甜言蜜语把他骗过来，好好爱不再让他离开。